好，那这条片子呢，就是已经是做好的啊。那前面呢是做的一些尝试性的剪辑啊，给大家看看啊，我之前做的一些尝试。先看一小部分啊。那这个呢，就是因为这个音乐节奏，所以我选取镜头的时候会特别的缓慢啊，没有加过多的转场，就是配这个比较火的一个音乐做一个面而已，是吧？然后这是第二次的，第二次呢，我的素材呢就只有那个面，只用的我们做面的那些素材去剪的啊。镜头呢太少了，镜头太少，然后重复率太高啊，就是同一个景别的太高。好，这种片子在我们剪完了之后我们可以做一下处理啊。比如说这一段啊，前面也有，后边也有这种片段啊，前后都有。那我们想选中其中的某一个片段进行导出，你是需要先给它做入点和出点，就跟我们选这些圆是一样的，你得先做好这个入点出点才能导出，要不然呢，它会把从头到尾所有的这些部分全给你导出来啊，这一部分都给你导出来，然后中间还有黑的是吧？这不是我们想要的啊。好，那这里呢选的时候呢，我们就得注意啊，我们得把我们的入点打好。你像这种地方，你打一个 S 是吧？那前边有一部分肯定就是黑的，有一小部分就是黑的，所以你得先把这个时间指针移动到这个编辑点上来 ，A S 这样啊。然后末尾的这个呢，你可以把时间指针快速的在这儿点一下，移过来啊，在这种位置点，移到这儿来，然后按 A 是不是就对过来了？然后按 F， 那这样呢，你会看到上边呢，它会给你框起一个片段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导出了啊。好，看一看没有问题就可以导出了。导出之前呢，我们还可以加一下这个音效，是吧？这个音效呢，我们当时还没有跟大家说啊。音效的部分其实你找到合适的点给它加上就可以了。这里大体的跟大家说一下。好，我把这里的这个音效的声音呢，给它提高一点啊，要不然听不太清楚这里。这一部分这是所有的这些音效也是我们从那个前面跟大家说的那些音效的网站上就给大家找出来的啊。其实在这里用的时候就是你看我们这里是烤一个蛋挞后边有一个烤鸡翅，所以呢这里加了一个滋滋啦啦的一个过程来听，而且两个声音呢是不一样的，可能听不太清楚是吧？我把这个声音提高一点。有这样的一个声音。那这些声音的来源是哪儿呢？好，选中这个素材，我这里设置的是 P 键英文输入法的状态下按一下 P 键，这就是我的一个跟圆的一个匹配比如说我们在时间线上剪了一些素材之后，做匹配的时候，你不知道选的哪一块了就按 P 键你如果没改呢，就是 F 键我 F 键已经设置了其他快捷键了，所以改成 P 键这个用的也不是很多。好，那这里边呢是来自于我们的一个定格动画的一个创意是吧？里边有很多音效，我从里边剪了一个出来它是模拟的这样的一个场景，放了一个盆是吧？里边有很多尖的一些东西听一下我就用在了这里了，是一样的这边呢就是另一个场景我们来看一下 P 键。是这个片段，在煮东西那这里呢我就给它拿过来放成烤箱里烤东西这么一个过程。这里边呢有很多掉落的一些声音，可能如果声音小的话可能听不见就模仿那些芝麻掉下来的一个声音。这里是加了一个水的声音是吧？把这个缩小一点，调大一点，要不然听不见。
好，具体的这个声音呢，大家可以看我资料包里的资料包里我单独的导2个音效的这种轨道出来啊，你可以单独听那里边的一个声音就可以了。在录制的时候呢，可能听不太清楚。好，那这一块做完了之后呢，我再给大家说一说这个调色，是吧？你在导出之前呢是要做调色的。那关于怎么调啊，怎么快速用我们的插件去调，我会在下一个小节里跟大家讲。但是呢，你在导出之前呢，是先给大家说一说这个调色。我找着这个镜头啊，就这个镜头呢是做了一个调色处理的。好，我找到它的一个效果空间。好，往底下找啊，这个 looks 呢是我后期加上的，哎，这是它之前的一个画面。你这个画面如果不调色的话，它跟前后都不是很搭啊。你看前一个比较白是吧？突然转成这种黑的了啊。那当然这里也是做了调整的啊。我来关一下，因为是截了2个镜头了。那这个呢也是稍微亮一点的是吧？那这2个镜头呢就太黑了啊，所以呢给它加上了这个 looks。给它打开啊，这是调色。好，那如果片子里呢需要有一些上字幕的地方，你还得在上面给它做一下这个字幕啊。你说这个葱花啊，这个字幕呢也非常容易做啊。你看啊，我选中这里的这个文字工具，在这打上姜片是吧？打一下姜片，哎，这里就出来了。我选一下这个字，然后呢要做这个字的一个字体的修改，在哪改呢？仍然是在我们这个效果空间里。文本姜片是吧？然后这是字体，我选一个字体啊，比如说我选这个，然后呢给它调大一点怎么对齐，然后改颜色是吧？描边啊都有啊，你可以根据这个去修改。好，那这里呢，你做完这个颜色之后呢，它就形成了一个片段了。这里啊，它就形成了这么一个文字的一个位置。一个片段啊，你可以把它往上移，然后呢，把它摆放在什么片段上啊？这是这个字啊。那你像这种字怎么做呢？需要我们在 PS 里做好这个处理啊，做好字的处理，然后用图片素材的方式给它放上来，仍然是摆在我们想要摆的一个位置就好了啊。这是这个字的一个制作。